鸟妈妈在巢里面正在给它的蛋孵化。这个巢穴里面有多少个蛋呢？鸟妈妈孵蛋累了，它要伸懒腰一下。原来巢里有3个蛋。鸟妈妈出去逛不久后，它继续回巢给这3个蛋孵化。大家知道这是什么鸟吗？它应该是丛鸦吧。鸟妈妈在孵蛋期间，鸟爸爸带回来很多食物给它吃。大家注意看了，鸟妈妈在孵化时，突然间它往前啄了过去，它好像啄到了一只鸟，这只鸟应该是一只麻雀吧。不过这只小鸟最后能逃脱了，但是在鸟妈妈的嘴巴上掉有好多羽毛，这羽毛很鲜艳呢。看看鸟妈妈竟然把这些羽毛全部吃下去，这些羽毛可以吃吗？鸟妈妈把一根一根羽毛全部捡起来吃了。在孵化期间，鸟妈妈有时会跑到树下放风，不过它不会待很久。时间过了几天，这个鸟巢里面迎来2只新面孔，原来是新出壳的2只鸟宝宝。不过之前有3个蛋呢，是不是有一个蛋没能成功孵出鸟宝宝呢？鸟爸和鸟妈一起喂食这2只鸟宝宝。这2只鸟宝宝在巢里面动来动去，它们光秃秃的身子还没长出羽毛呢。鸟爸不停带好多食物给它们吃，他们夫妻俩非常忙。鸟爸爸非常勤劳，2只鸟宝宝的食物主要依靠鸟爸爸提供。由于得到充足的食物，这2只鸟宝宝成长非常快，它们都长出了翅膀、大羽毛，大大的嘴巴，吃货特别厉害。现在它们羽毛越来越多了。你瞧瞧，这家伙竟然跑到巢边，他不怕掉下去吗？鸟爸和鸟妈为了填饱这2只鸟宝宝的肚子，不知道他们每天来回跑多少趟了，他们非常勤劳。时间一天天的过去，这2只鸟宝宝迅速成长。你瞧瞧，大宝开始在练习扇翅膀了。
它们的翅膀羽毛逐渐丰满。鸟宝宝的羽毛颜色越来越像鸟妈妈羽毛颜色了。长大后的2只鸟宝宝在巢里面根本就待不住，它们在狂扇翅膀，它们多么渴望马上飞出巢。现在2只鸟宝宝胆子越来越大了，它们在巢边跑来跑去。不过鸟妈妈还得继续带好多食物喂给它们吃，它们此时还不能马上出去。大宝越来越勇敢了，他在巢里面扇翅膀飞来飞去。现在大宝要出巢了，他要跳到树下去，而二宝此时还是有点怕，不敢动。不过没有过多久，二宝也要跳到树下来了。这个巢是空的了。其实此时的大宝和二宝过得很好，他们和鸟妈妈在一起开心玩耍呢。